咱的山牛用啊乡卡，这个不值钱哦，日一月，上甲你写的才是讲，无啊，这我甲你写的啊，无人甲我摕啊。真的粒粒丁，实的噗噗杯，啊好，你安尼实在死阿妹嘴皮，真的卖算啦，我咧甲你算，你读册无正经，我咧甲你算。哎呀，真的啊，你看清楚啦，我检查你真清楚，这是你的笔画，上写你即马人才是讲吼，要互你压较暗。透早要行到暗，讲，好啦，哎呀，先生，我就是讲你啊写啊无做，讲，就安尼啦，阮迄个第三臭菜久啦，我伫咧写就讲二哥啊，我甲你写较紧啦，我讲唔好，迄先生目睭是顺着眼的，真厉害哦，迄有很我目镜哦。迄个若叫你做代志哦，伊讲先生老啊，目睭处处，绝对你看无啦。啊，我都毋好写，伊就尴尬抢你写，高不二家，我才互阮第三甲替写。安尼好，你甲叫柯万兴出来。安尼先生，我毋就无代志啊了。甲叫出来。好，先生，你个人坦白个公道，我下好，我尊重。哎呀，好家伙，好家伙，哎呀，好事啊！嘿，第三个，先生叫你出去哦，无啥欢喜哦，较小心点哦。啊，我来了。先生，只可柯万兴，你当大包天，甲代替第二公主做文章，哎，真最难懂哦。先生，你若爱我写罪，好起来，多谢先生。我出一口是对，准你对，你若对得着，我就笑你无罪。好，望先生手势牙关做这较浅的，我就无客气哦，出题。两对。乌云庆祥树如寒，风吹雨波往西天。对啊，我对你双说，这成如观音，日出化身归南海。再听一对，两对，分台28只。将将有功，空门72贤，贤贤有德。哎呀，在国达到哦。好，再听一对，两对，天父一位乌龙岗，你心爱变心害人，不孝爹娘。告主，你爱升天，天不降。对啊，困良福了在清谈，幸我命运太离通，等待春雷一声响，你是化身变成龙，应答如流。果然满白的经文，柯万兴
我对天字起，对甲天字为止。好，天呢？天是天下君父书，然后书呢？书是人间所学，学呢？学习百般武艺，艺呢？艺皆灵通，然后通呢？通灵有四海，然后海呢？海却有成平，我平呢？平心做好事，事呢？事该关心，心呢？心情做得好，然后好呢？好事庆家文，文呢？文中虽是草，然后草呢？草木要丰春，然后迄个春呢？春夏有三景，然后景呢？景夏有探花，花呢？花中有君子，子呢？子孙得有孝，然后孝呢？孝子感动天。先生还阁有无？这是还阁真济啦，安尼就好啊，知影安尼就好啊。可万幸，先生，你代替第二公主做文章，大老我学堂，大海我学归。我这款代志入相府报告相爷，万幸啊！先生，你君心有口难分辨，你遍体白牙说不清，哎，好大打了！生了袂好，你就含苦哩。天公该起，我欢喜啊，毋知笑一念。你欢喜啥物？我欢喜老先生吼，腹老爸无高啦，学历有限啦，迄摒事第三个啦，气甲咧一个人红讲讲。安尼我就是欢喜，你欢喜，你害着三弟，我是安怎害？你讲叫三弟爱代写文章，所以三弟才犯着一款的坏祸。老先生现在入相府，你看，金豆阿爹，你烦恼你豆，
阿爹是咱会听咱，敢会听迄老头遐。阿爹欢喜便罢，阿爹若生气，吼，反地会用阿爹活活拍死你知，惊无他哟！哦，真是命安尼啊！对，若安尼你伫咧烦恼啥？阿爹若是伫咧甲第三个责罪，咱兄弟啊来甲哀求啊！阿爹要同情便罢，阿爹若同情伊老啊咧行山，咱兄弟啊合作，你甲阿爹带去手，我甲拄目睭，你甲抱后骹，我甲拍，你乱来，就是知啊。阿爹若生气，你我跪在阿爹面前求情讨报。你啥会使误解？安尼啊，对，安尼讲嘛是有理的。好，对头先生头一头入相府看卖咧，对遮来个我行，挂楼亭，自月光辉最生明。日月小水长春景，白月纷纷秀黄云。我夫你名上为。在过明天主家境为神，连弄了万岁准我过路回乡是我命中高贵自然英勇，后来结起可万生做第三义子，这个可万生一表人才，相貌魁梧，日后必然大贵。若我这个店主甲厝主，店主是普通，若厝主天公盖区，这后摆免行做官啦，这后摆牵马捡马屎，此事乾夸。还好我是在相府小坐，我来了。我参拜相爷。原来老夫子面前请罪，多谢相爷这位多谢。老夫子莫名要求，却诉为何？第三公主不应该替第二公主写文章，留我学堂用兵咯。
我囝在过北岛，好啦，就是安尼在甲闹学堂，怀在呵安尼我爸甲老啊，无生气，搁好好待笑。少爷，我已经老了，无能为力，我得要辞职回家了。老先生，你何用见怪？我无咧见怪，我认定已经我无力了。老先生，你若是回家，我稍微打理要依赖处理。若第三公主吼，毋免阁叫人来教，阁请也无较厉害、较高明的啊。若大公主甲二公主的事理吼，怎啊交代第三公主落传家就是，果然如此，好咯。若假是老先生客气，就要回去。家童来嘞，我头来咯。迄个少爷交代，老先生辞职就要回家养老，你赶紧入去安排。昨日，三号先生回去安家，我入来看啥咧？我入来看。走。迄个先生，我想爷讲这一首写咧吼。特别互你坐顿安家，搁留空间，合家平安。免啦，若免，我就甲收起来藏。你这大下鬼是要去哪里啊？你讲免，我这礼数要甲收起来藏，错路走，煞毋知影客错位。我安尼直接教10几年，这钱也毋免，新鲜拄食西北风，退西北雨，大头鬼，老头，爱伊毋退妖鬼阁加谢伊，老狗。万幸家里何在？来了。拜见阿爹，万幸活镜。阿爹下罪，好罪只有咧。老先生已经回去了，我将学堂的大权都要交代于你。你就今仔日起，传教你大哥、二哥的事咧，日后功名上正，你的功劳不小。阿爹诶！大哥、二哥是大，我是小，我唔敢无妨。我请出相府的大令交代于你，你的大哥、二哥若唔听你的教法，你用皮鞭话我甲拍死也无妨。果然有相府的令旗，对，若到相府令旗，我敢。安尼好，我请出令旗交代你，从容说。
万生果然有胆量、有气魄、有志气，将来一定成功了。我看柯万生一表人才，朝廷若开口赐书，伊一定功名上尽无妨啊！我伫咧想，万生功名若得着，我将我小李金凤的婚姻来分配一担，敢是一举两得咧？哎呦，真发财哦！所以，有事报我的情。连我查某干无单啦，嗨哟，真拄好哦！偷听着相爷讲一句好话，小姐亲事日后要配合第三公主，我着赶紧回老哥，将这个好事禀明予阮小姐，早已。爱情观，凄惨分别大爱冤，路中花景费路悬，思念家门梦中乱。大，你现在喊我嘴遮大个甲压落，你安尼电光牙齿乱来，我欢喜啊！迄老先生入去相府斗咱的阿爹，有较早吧？较歹嘛，咱的老爸；较歹嘛，咱伊的囝。阿爹为人呢，老先生包啊款款的，倒去食家己啊咧。自今仔日起吼，拢免读册啊啦，自由啊啦。无怪我唱歌念曲，摇头半耳。你知其一不知其二，安怎讲？阿爹将相府的大权交代三弟，我算唔知啊，第三是咱的小弟啊，找要较优才咱啊，咱若讲要徛庭、车粪斗、王死你鱼、杀死狗，这出在咱的啊，第三唔敢管啊。你唔知死，安怎讲我唔知死？阿爹将相府的大令交代予三弟，兄弟若无守规矩，认真读书，用批鞭话我甲你拍字，甲我拍死无罪，你伫欢喜啥物？哈！我倒来我，哎呀！阿爹责任遮尔重，相府的大啥物？大令啦！这个皇帝圣旨会使随便出门，安尼你要认真读人免。
哎呦，阿爹你哪会要怎夭寿？歹啦！哦，安尼含落嘴搁甲演嘞，你五月乱来，就对啊！即个天大地大代志，安怎使交代第三？阿爹就是惊讲咱兄弟公平不对，所以爱认真。要知影安尼闹心这，我嘛毋敢甲变空变甲互伊转去食家己，袂使伤慢咯。好啦，大哥，今仔日是正月15元宵，对，哦，迄元宵呢吼，上元咧放花灯足闹热嘞，对，咱兄弟啊尽量啦，吼，来去安尼演演看风景，来去赏一个花灯元宵呢，佚佗功夫。啊，明仔载正月16起，你我则认真来读册，希望后摆看当做状元咯。二代言尽有理，安尼好，因暗真个佚佗爽快，明仔载开始读书，行，对遮来演演看风景，读古写作看水，水啥物？无啦，水查某。行行，嘿嘿嘿嘿。报告，赶紧入书房，拜礼。上我今年16岁了。